你怎么踩人家？帮他起来，帮他起来，布丁，布丁，布丁，焦糖起来了，焦糖起来了，糖太爽了哦，啊，焦糖，焦糖，你怎么踩在人家身上？布丁，哎呦呀，哎呦呀，踩到翅膀。你们这种鸟到底怎么在野外生存的？不起来耶，它们真是不起来耶。走开，我要躺着，走开。我就看你可以躺多久啊？它没有要起来的意思。昨天被开发了躺的爽感。